看这里，修马路的时候发现一座古墓，还是一座大墓。这是一座典型的3学十围土冢墓，它的墓门是一个5开间的拱顶式仿木牌楼，雕饰丰富，刀工细腻。墓主人姓刘，因为这上面阴刻了一个大写的刘字。拥有如此豪华的古墓，说明这个人大有来头，非富即贵。而且这座墓还没有被盗过，因为它是修路刚发现的，保存完好，不简单。我们来看一下细节，在这个刘字的外围环绕着一圈八卦图案，下面这个是鲲，周边又浮雕了5只蝙蝠，5幅捧流，工艺细腻，手法讲究。在刘字的上面浮雕了一幅2龙戏珠的图案，在上面有一个牌匾，刻着彭城堂3字。彭城堂是刘姓的主要堂号，源自江苏徐州彭城郡。左右立柱上又分别刻了3组人物，上面是2个天官，中间是和尚和道士，下面是2个市井生活的人物。有意思的是，在2个开间上还写了诗，文辞小畅，字体恭敬。我来读一下：廉贞其祖麦来真，知识天光定发心，温静修得牛棉谱，富贵荣华百代兴。然后是这边：昆仑发脉到此间，千来明透白鹤仙，妥和形骸安稳固，满门吉庆福绵绵。这2首七律真不错。在下面的横ฝั่上用的是拐子龙纹打底，中间浮雕了一个寿字纹，往下又是一个大型的悬山屋面，雕刻的非常细节，瓦当、瓦漏、滴水一一都有。檐下是5幅不同的人物生活图案，最后就是3个墓碑，也就是封门石了。这里有几个小字：甲象寿藏。甲象是古墓的位置，寿藏说明这个墓是去世前就做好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具体年代，这座古墓是清朝的。我在重庆盗过这么多墓，看形字基本上就知道了。川渝地区喜欢把这种墓叫做花坟，因为这上面的雕花太漂亮了。这里有字咸丰8年，咸丰8年也就是1858年，快200年了。皇亲有笔罗氏，皇亲闲笔郑氏，皇亲闲考刘公。古代李商父曰考，母曰笔，说明这个古墓埋的是我们这位刘大人和他的妻妾。根山福地，它的位置是根山甲象，也就是坐西朝东，偏向东北一点，直接上图，一目了然。旁边的挡板上还浮雕了一幅犀牛望月的图案。墓碑的立柱上有对联：明珠朗凤穴，思音荣瑶椅，响啸冒昭然，星斗绕龙山。整座大墓布局合理，雕饰丰富，工艺细腻，太漂亮了。可惜的是，由于这2年修路才刚发现，还不是文保单位，文物保护任重道远。天快黑了，走了。